丈母娘给了我500万，应该买翡翠还是买黄金？那看你想怎么去用这个钱。如果你想这个钱保值的话，那我建议你买黄金，因为黄金它抗通胀，而且呢变现款。如果呢你想让钱增值的话，那么你去买翡翠。你买翡翠的话呢，它虽然变现慢一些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越来越稀有，它增值的空间会很大。所以翡翠是更赚钱的是吗？对。